台东延平乡今透早4:35的时阵发生规模3.6的地震，不过台南的民众却是受到这国家级的警报，真侪人拢互查精神。地震测报中心表示讲，这是系统判断错误，这部分因会检讨改善。 看手机国家级警报提醒淡薄有地震，叫民众就近避难。消息发送的时间是25透早4点半，不少人当伫困，惊精神了后煞无法度困，等一阵仔无感觉有地震，后来发现震央是伫台东延平乡。我当下是直接吓醒，然后我看了讯息之后，等了1-2分钟，想说地震呢？怎么还没地震？都有点睡不太着。不过我觉得。 这个出发点是好的啦，但还可以再精进一点，没关系。当时发生规模3.6的地震，最大震度3级，为台东县鹿野高台的即时影像，有看到地震迄当时镜头无害。当地民众讲有感觉摇一秒，啊，毋过无收到国家级的警报。地震测报中心证实，这是系统判断错误。好像就1秒多而已哦，就没有了。那也是蛮大的。主要的原因来自于地震速报系统将地震的位置 定位在台南，所以造成预估的震度跟规模都过大，而且达到了国家级警报发布的门槛。地震测报中心表示，因为系统将地震定位伫台南，发出细胞简讯提醒民众，甲震央差71公里，所以即卖会加强测站的配置，甲系统运算过程误差上大的区域排除，也甲检查台南震央最近测站监测状况这个方向来改善。记者综合报道。